我们现在要来介绍这一台，昭和30年左右，就是1945年，大概2次大战刚结束时候的做出来的 Toshiba 东芝的日文打字机。那你说它日文打字机吗？其实它可以打平假名、片假名、汉字，好符号、数字。大写、小写的英文，啊，这几乎就是多功能。那它有1404个字可以选择，其中大概有7、8个字是可以增补的，啊，有的可以到30几个字是可以增补，是非常有趣的一部日文打字机。那我们先来看如何解锁，解锁从这个地方，这个东西打开。这样子，这个就可以左右横移，然后这个也可以左右横移。好 ，OK， 那我们先练习一下关锁好了。这个东西，它第一个伸出来会抵住这个机器的一个洞，然后这个呢，你看有一个小卡榫会卡住这个机器有一个钩，所以你应该是先这样。切起的时候，它会刚好可以进去，这边切起的时候也可以进去，所以这样就锁定状态。好，打开它。接下来我们就要来开始静止了哈，然后我们来试打看看。通常静止是一个打字机的关键。那你看这部打字机非常的好进，而且是平的，这要经过校准，还有运气好，运气好滚轮什么东西都好。它就可以，静止进得很好 ，OK。那首先推到一个行的那个开始，好。那打字的话，它是以 R-E-V-O 的拼音去排它的汉字，这个是爱，已经的已哈，爱情的爱，已经的已，乌就是下雨的雨，然后再来是永远的永。然后图示这些都有一些标记，那应该会日文的人应该可以了解这部机器怎么操作。那中间也有像几钱几两几分，昭和几年几月几日都在中间这里。那英文在这一区，数字在这一区，然后特殊符号就在某些地方。这个是 R-E-V-O， 这里是省厅局商店所部课。好 ，OK， 所以它是排列是有它的那个逻辑性的。比如说我现在用一个住房子的住，按这个键打出去就是住房子的住 ，OK， 所以这个大的按键就是打字。现在是寿司的寿，打出去就是寿司的寿 ，OK， 好，那你的手要维持在这个字哦，这边要维持。现在是果实的实，打出去就是果实的实。好，那这个键是什么键？这是空白键，这是不打字。这个键呢，它这里有好几段，这个就是字的间距，一次要走一点点还是走多一点 ？OK， 如果到最下面就是一次应该是走比较多。OK， 那这边呢？上面是走比较远，下面是走比较近。OK。所以这个是打字，这个是空白键，这个是字的距离，字距哦。好，那这个是 return， 这是 backslash， 这是 backspace。以前并没有 delete 这件事情啊，你可以看到它一直在后退。好，那这是字距嘛？那也有一个行距，行距在哪里？在这里，可以看一下啊。行距是这样直接操作。这里，这就是一次可以跑几行，从这边来选择，这里有刻度。好，那记得看这个东西，这个很重要。这个按下去以后，指甲就可以往这边走，不然一般来讲，指甲是单行道，它可以往这边，但是它不会回来。但是你这个要扶好哦，你按这个按键以后，它就可以跑了。OK， 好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已经知道一些东西的结构了。第一个，这个行距，这个字的距离，这个是释放钮，这是纸的滚筒，
好，那这样子的话，这边的机构都讲完了。再来讲，这里有2个机构，这个东西就是margin 的中文意思应该是说边界设定，哦，就跟 Word 里面一样。那你边界设定，其实你大概这个东西对上去就是它的边界。你看到这里，这是机器的正中央，到这里它就不会跑。所以就是这里就是机器可以打字的范围。OK， 好，那你可以打很宽啊，这样就是打大张的纸或者横打的时候在用的。好，那如果你设定这样，你看哦，机器跑到这里就会停了。OK， 好，就是这样。好，接下来看这一个东西，这做什么用呢？这个是现在纸是紧的哦。当你现在打完几个字要拉出来的时候，这样也可以拉出来。那另外一个方法就是什么呢？就是这个往上搬，往上搬的时候可以更轻松的把纸拉出来，或者是你打厚纸板的时候，你就必须释放滚筒，这是滚筒的释放，平常应该在这里才对，这样。好，那你这样拉不太起来，或者是滚轮会动，可是当你打开的时候，你看它非常的顺，中间的间距非常的大，有没有？滚轮不会滚，所以正常位置应该是这里。可是你收纳的时候，其实你可以这样收纳，滚筒比较不会压坏。OK， 好，那你要打字的时候就要这样。好，那这边的机关就只有这里跟这里，好，然后还有这个，好，那四面的机关我们都讲完了。那这部机器的使用说明就到这边。好，再复习一下，这个是关机的时候在用的。你要先让这边2个东西切齐，切齐它就会咚就进去，然后这边呢准备切齐了，就进去了。好，这边讲完了，这个是什么？释放纸张，这是旋钮，这个是关机，开关机。这个再讲一次哦，打字。这个呢？空白键，空白键。这个呢，字之间的距离，这个是 return。有没有看到它可以往回走？来看这边，这个呢就是指甲的释放，让它从单行道变成双向道。那这里呢，这个呢，行距一次要拨1行还是2行？都是靠它控制的。好，后面只有一个机关，就是左右边界设定。你设定这样，字就打在这里。好，压下横移做设定，压下横移做设定。好 ，OK， 那这一部机器的介绍就到这边。好，我们把它关机啊。好，这样就关机完毕。抽出来，好，就这样。好，那我们可以看到再讲一下这个好了。这个尽量不要搬动它，这个再这样子就可以把这个拿出来。但是无聊的时候千万不要去弄它，因为你可能会装不回去，我也常常装不回去。那这个是真虎字，这样按下去它弹开，你可以放新的字。那要有字盘，字盘很难收集到。而且字要跟这个机器要对，它才能用。OK， 所以这个就是反正就有这个功能，但是我们用不到。好，就介绍到这边。